祝大家新年快乐！2024了，好快啊！2023已经过去了，该说些什么呢？觉得2023就是有好有坏吧，坏的就是一些需要自己去总结的问题。好，那就是，认识了很多新朋友，然后也，学习了一些新的技能吧，然后也完成了一些心愿，对，然后就是也希望新的一年能够继续向前，继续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也希望你们能够一直做自己，然后新的一年一切顺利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，真的，当然很难，但是天天开心，就是即使有一刻不开心，但是也能很快缓解回来，然后有压力的同时想着压力过后就是晴天。我感觉我怎么像在说什么鸡汤文学。 OK， 那就说这么多，那我们就一块儿共同向前，越来越好，拜拜。